大家好，我是中新社记者郭超凯，我现在是在中国文昌航天发射场，我身后是长征五号火箭的发射塔架。10月17日，长征五号遥五火箭和嫦娥五号探测器垂直转运到了发射区，并计划在10月下旬发射。那么，在嫦娥五号奔月之前，我先跟大家梳理一下这次任务的3大知识点。知识点一。嫦娥五号任务是完成中国探月工程绕、落、回三步走的收官之战。2007年，嫦娥一号成功发射，完成了中国探月三步走的第一步绕。2013年，嫦娥三号探测器携玉兔五号月球车，开启了探月之旅，成功软着陆于月球的表面，这完成了中国探月三步走的第二步落。那么现在，嫦娥五号任务即将在文昌航天发射场升空，这次的话有望实现中国探月三步走的最后一步回，而这次任务的话也是目前中国技术难度最大、系统集成程度最复杂的航天任务。知识点二，嫦娥五号任务将实施月球采样返回，探测器将会在中国文昌航天发射场发射升空，并在月球的特定区域软着陆后进行采样。之后再通过上升、月地转移和返回等一系列流程，将月球的土壤带回地球。如果任务能够圆满成功的话，中国有望成为世界上第三个成功实施月球采样返回的国家。知识点三，嫦娥五号任务是今年中国分量最重的探测器发射任务。嫦娥五号探测器重达8.2吨，是中国目前重量最重的探测器。8.2吨有多重？我们可以来做一个比较。今年7月23日发射的火星探测器天问一号的重量是5吨左右，而之前我们发射的嫦娥三号、嫦娥四号探测器重量约在4吨左右。从这么一个程度来看的话，嫦娥五号的重量确实是非常的突出。那在中国目前的长征火箭家族里面，也只有长征五号火箭有能力将8吨的载荷直接送入地月转运轨道。以上就是嫦娥五号任务的3大知识点，大家还有什么别的问题想问的吗？超凯，你作为航天口腔的记者，嫦娥马上就要奔月了，有什么要对他说的？我也想请嫦娥五号代我向嫦娥小姐姐问好，另外还想问一下吴刚这个伐木工啥时候能够退休呢？